你掌握全世界。投资朋友大家好、哦、那在今天的台北股市啊，最近呢、啊、哦，大概他刚冒的休，那昨天跌140几点，哦，今天涨70、70、80点哦。那今天的尾盘就差一点点来到10000点哦。那这一段时间就是大家在攻万点哦。其实我要跟大家讲，美国股市没有想象的弱啦哦。这个你看道琼啊，哦，道琼这一次啊，道琼这一次跌了大概，我们说在道琼的工业指数大概跌了，你看道琼工业指数跌到年线哦。那道琼工业指数事实上我们用仔细来观察哦，它是26951哦的历史高点哦。那通常我们这样，通常像这个我们这个就不要看，先从这里看嘛哈、哦。它这样它也曾经过这样子跌过，然后又过来哦。那这个地方也算，你也会吓坏，是这个跌幅啊是差不了多少的哦，大概是5%6%。今年元月份是这样子跌，后来你看震荡呢又在这边创历史新高，这样懂意思吗？我们今天要讲一个很重要的观念，这是一月份跌的，哦，这是这个风险最高是这个月，为什么？因为它是5、6月份跌的，当年的2008年的金融风暴是就是这里跌，就是六月份跌，所以当时我也真的吓了一跳，当时跌这个哦，为什么？亚洲金融风暴就在5、6月份跌。五六月份跌最不利，你背都要把它背起来。你说老师我很难记，不会，很简单哦。你知道我们的总统就职啊是在520，2008年的金融风暴就是我们马前总统啊，马英九马前总统啊，他那一年又第二任去当选，第二次当选，当选之后他就任也是要在520之后开始跌，所以这个地方风险最大。可是啊，这个点如果跌破这里的话，有没有一路跌啊？跌到这个九月份跌到这里的话，就是进入中长空了。可是没有，它跌到这里又上来，所以五月份到九月在这边是不是是属于这样涨？是这样子，这个叫多头惯性。5月份到9月份到10月份，这个叫多头惯性，最近才拉回，这个叫中秋变盘。中秋变盘不会是空头。除非，注意听哦，这个如果五月份啊，这个跌一路跌跌到中秋，它也会变盘往上，然后再跌，进入长，会跌深了会反弹。可是它不对，它是在这个地方是多头的，然后中秋变盘。所以如果你在网络上有人在股市老经验里面跟你讲说，每一年的10月份买股票都会赚到钱，到隔年1月份都会赚到钱，你再注意看哦。如果5月份、6月份像这一段是空头的，它会怎么跌？它会一路跌到这里，10月份中秋变盘往上，所以你买，你至少2、3个月的反弹格局，你赚到钱。那是，但是它是整体是空头架构，我们把它颠倒过来，你把它颠倒过来哦。如果是多头格局，有没有？它会5、6月份继续拉，这一段还是拉到10月份，中秋变盘往下就是买点，因为多头格局叫做缓涨急跌，缓涨，慢慢的涨，慢慢的涨，急跌，达到这个线，所以这里是买点了。你不应该买在这里，它看急杀，不用怕，因为它还是多头惯性下的拉回。但是如果5、6月份是这样一路跌，你不要管到后面这边了、哦。5、6月份是一路跌到10月份，那就不妙了，因为这里还是会反弹是让你逃命，但是整个行情就进入了中长空的架构，然后再回来，这是道琼跌幅啊，26951，我们赚到2600就好了啦，赚两万六，2万6要跌掉一层才能叫做牛转熊，牛市多头转为熊市的空头，所以2600点至少26000点至少要跌2600点，有吗？没有嘛，现在才跌5、6%而已啊，还6%多而已啊，所以也谈不上空方。所以道琼如果在那边止跌的话，很快的台北股市也会像再来一次了，对，慢慢涨啊，涨到明一样啊，10月份拉回就是买点嘛。有没有十倍啦？我再讲一遍了，如果是空头，它会跌到这里，不是也是买点？那10月份刚好10月初就拉回了，对不对？那你利用拉回找买点，这就是所谓的时间波惯性。
如果你有看我赢天下理财节目的时候，你会发现什么一件事？我在讲盘中惯性，也有多方跟空方。那一样，因为今天盘中惯性不准了、啊，今天之所以不准，因为明天这两天要海子期结账，不然今天盘中惯性并不好看。有没有看到？我放大给你看，今天盘中你看十一点半在哪里？十一点在这边，有吗？到十二点半，差一点破今天低点，所以十一点半到十二点半，好在十二点半有稍微拉上来一些。这属于空方惯性，今天是空方惯性，所以这盘还没有化解疑虑。今天属于空方惯性哦，但是尾盘为什么拉上来啊、哦？因为台子期要结仓，今天是因为台子期结仓来改变了这个惯性的。所以我说盘中的惯性定律跟任何东西都没有百分之一百嘛，哦，没有百分之一百嘛。好，所以今天的是虽然是我们还是乐观其成哦。那之所以这样跟大家讲说，那你不用管那些多，现在就做多空头，我就再叫你做空嘛，一样啊。那投资朋友在问我说，那你今天这档股要什么？怎么做？我们早上卖一次，盘中不对再卖第二次，啊，尾盘虽然做小高算了，我们另外找别的股票，啊，找别的股票去做一个挂价，那刚好杀下来挂价成功，啊，又买到了，啊，一档换一档嘛，啊，这是我操作的模式了，啊，不管怎么样。盘上接下来准备开始进入一波应该可以期望的反弹，包括什么被动元件啊，这个是国巨啊，你看有没有国巨，有没有国巨，你不要放那么大啊，国巨哎还是有机会啦，好，国巨8043的密旺石，6432的金展科，有没有金展科，有没有也不错啊，这个都有机会，还有一些部分的生技股，我觉得生技股就这个11月份会更强啊，生技股已经大幅拉回过了，所以十一月份，我觉得锁定涨价题材搭配啊，这个生技股机会难得。我们跟大家讲4119，我觉得这股票真的是大家应该要留意啊，法人都没有卖啊。然后那它涨一段，那全世界现在像今天呢、啊，你会看到6150的汉讯盘中一度涨停板啊，盘中一度涨停板，为什么涨停板？因为啊，比特币涨20%，可是还是6600啊。哎，那没有过8000，然后挖矿的都没有赚到钱。可是我为什么不让你讲这个？我不是叫你买这个，我是跟你讲说，突然想一下哦，2年前我跟大家讲比特币的时候，那时候比特币的价位是700到1000，最高来到2万美元。当时我讲是700到1000，最高来到2万美元。现在呢，回档到6600美元。当时我跟大家讲比特币，你也不相信。我今天跟大家讲一个很奇怪的题材，叫做大麻。大麻已经变成全世界现在我众所瞩目的。加拿大今年大麻通过合法化，相关的股票涨了6倍。挪到美国有一档大麻，因为美国 FDA 啊，不是联准会哦，叫做食品药物管理局啊，它7月份核准大麻可以用在儿童癫痫。所以说那台语说羊癫疯那种病啦，儿童啦、啊、用在那种病、哦、用药，但是里面有一个大麻二分一个体，一个喝酒的右边水那个去掉分，然后一分钟两分钟那个大麻二分，台湾能够做出这个大能够提供这个大麻二分的中间体的就是旭富，就是4119的旭富，就是它。所以这个新产品啊，就好像你现在大家在讲这个美国有一档股票已经涨了2个月，涨了10倍哦，再拉回，最近又开始慢慢在涨了，所以这是它的机会。而且它的原料供应商叫供给这个美国的这个第一个大厂叫李来，上个礼拜还创历史新高，它基本面每一年都赚5块，今年还在赚5块，最少赚5块，但是明年可能翻倍成长。好，都看到功力机吗？去买2年前去买比特币概念股，你想都没想到。结果呢？汉信呢、啊？从40-50块、20-30块，给你飙到400-500块，也许这是个契机啊、哦！所以留意一下这种大麻概念股哦。那当然，我觉得不管这个，大家还是有机会的。注意哦，涨价概念股机会来了哦！矽晶圆啊，被动元件，我在等春田跟盛高。所以你用了我的 Line 你就知道春田跟盛高每天的股价的涨幅，我们会秀给大家看哦。记得我跟你讲的话。这个是个机会，这是个机会，欢迎你加入我的 Nine 小老鼠 YES528 台股新攻略，祝福你，我们明天见。
本公司以往之绩效不保证未来获利，且与所推荐分析之个别有价证券无不当之财务利益关系。本节目资料仅供参考，投资人应独立判断、审慎评估并自负投资风险。